长江，我国最大的河流，居于世界四大河流之间。它从青藏高原流经四川盆地，穿凿了巫山山脉，形成闻名于古今中外的三峡奇观。是长江上游最大的城市和重要港口，也是一座历史古城。早在1000多年以前的唐代，这里就已经成为往来长江三峡的游览胜地了。随着旅游事业的发展，长江上的旅游服务设施得到不断的改善，现在建造了专供旅游的船只，接待游览三峡的客人。长江两岸留下了许多名胜古迹和美丽的传说。石堡寨建在岸边这块凸起的巨石上，传说这是女娲补天时由天上掉下来的一块石头。300多年前，人们在石顶上建起了殿堂，由于四面都是石崖绝壁，难于攀登，后来又在靠江的一面石崖上修建了这座独具风格的11层木结构的塔形建筑，游人可从里面沿梯迂回登上石顶。云阳县城对岸的这座庙宇是1700多年前为纪念三国时期的蜀汉名将张飞而修建的，人们称它为张飞庙。
据史书记载，公元221年，刘备起兵伐吴，张飞当时驻守阆中，于大军出发前被部将张达范江杀害，他们带着张飞的首级逃奔东吴，后来吴蜀讲和，东吴送回张飞的首级，途经云阳埋在这里，因此留下张飞头在云阳身在阆中的说法。四川万县是人们熟悉的城市，位于川江中游，为川东和鄂西的交通枢纽，一直有川东门户之称，它是往来长江三峡的必经之地。白帝城扼于三峡之口，地势险要，为历史上的战略要地。这里也有一段三国的故事。刘备未听劝阻，兴兵伐吴，最后兵败白帝城，悔恨交集，病死在这里。临终时，他将国事和儿子刘禅托付给诸葛亮辅佐。刘备托孤白帝城的故事一直流传到现在。观星亭，相传是诸葛亮当年行兵布阵、夜观天象的地方。宁静的夜，仿佛把游人带到太空里的银河。长江夜游，尽情享受旅途中的欢乐。
是三峡的第一个峡谷瞿塘峡，赤架山、白岩山夹江而立，对峙的峭壁如同一座高峻的大门，紧锁峡口，称为夔门。浩瀚的长江到此征门而过，人们用夔门天下雄赞叹它的壮观。穿过夔门，如同进入了绘画的长廊，三峡展开了它神奇的画卷。崖壁上的隧道石孔是古代栈道的遗迹，不禁让我们想到昔日《蜀道难》的情景。过了瞿塘峡，开始进入三峡的第二个峡谷巫峡。这里的峡谷幽深清秀，妩媚多姿。放舟下巫峡，心在十二峰。巫峡两岸有十二座俊俏的山峰。这座峰峦上有个小小的石柱，远远望去好像一个少女立在那里俯视着长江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神女峰，它是十二峰中最高最美的一个山峰。最后的一个峡谷西陵峡，过去这里滩多水急，礁石林立，历史上不知沉没过多少行船，吞噬了多少生命。我不断的治理和疏通，天险已经变成了安全的通途，峡里的险滩暗礁已不复见，只是两岸的峥嵘峭壁仍在那里显耀着西陵昔日的威仪。
朝辞白帝彩云间，千里江陵一日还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南京关是三峡的出口，人们在这里为万里长江建起了第一座大坝葛洲坝水利枢纽工程。奔流不息的江水，驯服地按照人们的意志，从泄水闸滚滚东去。三峡的航程结束了，可是美的回忆将会长久地留在人们脑际。大自然的风光，古老的传说，将随着你的想象变得更加美丽、神奇。